新竹以南空污恶化，彰化连学校都不见了。接连两天的空污持续恶化，环保署空气品质监测网显示，今天上午九点，台湾西部从新竹以南共有32个空品测站 AQI 空气品质指标达到橘色以上的不良等级，有11个空品测站达到对全民不健康的红害等级，包括嘉义、新营、斗六、台南、中明、西屯、安南、竹山、新港、桥头和大里。有网友拍摄台南新营的一所学校照片，昨天空品不佳，学校已经雾茫茫，看不太清楚。今天早上六点更是完全看不见。环保署说，中南部地区因为大气扩散条件不佳，境内污染物持续累积，主要污染物仍为不易扩散且会致癌的 PM2.5， 所有地区都有可能达到红害等级。预估明天会稍微改善，但仍属于橘色不良等级，会持续到后天。提醒敏感族群尽量别出门，外出记得佩戴口罩。